有人问我一个问题，说自媒体人做短视频写文章需要系列吗？我的回答是啊，快乐的好玩的可以系列，但是有价值很严肃的不需要系列。为什么呢？大家一定要明白一个道理，学习是人生当中最痛苦的一件事情。说你看啊，为什么我今天讲的营销的、创业的啊、管理相关的一些事情，职场的一些事情，一些道理，很多人都会什么呢？都会冷漠啊，都会喷啊。然后呢，拍了这么多短视频，大概有五六百条了啊，粉丝还不如那些玩三农的、玩娱乐的哈，甚至玩动漫直播的那些小孩子的粉丝多呢。这很正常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的天性就是跟那些偷窥的、好看的、好吃的、好玩的啊、有意思的什么呀，最喜欢。啊，但是你要学习是最痛苦的。比如说今天我说一个观点跟你一样，那叫学习吗？那不是，那叫硬核，对吧？所以我的观点肯定跟你的观点不一样，然后呢你感觉到不舒服了，这才叫学习。可是 80% 的人一旦面临着不舒服了，还没有到那个触痛的时候，他已经就什么就攻击了，或者就远离了啊。所以呢，凡是讲一些有道理的一些短视频，讲道理的，比如说创业呀、职场啊、心理呀、心理学呀、财经类的呀，哈，千万千万不能做成系列。这也是我为什么哈，我的短视频没有说一二三四五六，然后一直到600，然后每个都是一个系列。比如今天我们讲那个微商啊，然后今天我们讲农村电商，今天我们讲众筹啊，今天我们讲商业化，今天我们讲管理，没有这样的。就每一个短视频当中，它都相当于一个子弹。这一个子弹，这一个标题就什么，就能够触痛某一个人群就可以了。说每一个短视频都有一个主题，这个主题就针对了某一个人群，某一个人群的一个需求啊，不能够什么，不能够做成系列，做成系列没人看的。但是像我说的这些玩的、吃的呀，哈，有意思的可以做成系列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大家不反感。你做成系列的时候，大家什么呢？有一种延伸性，有一种什么呢？有一种延续。妈，哎，我今天看这个挺有意思的。比如你讲小笑话啊，然后呢，笑话一啊，笑话二，笑话三啊，大家一看啊，那这个二很喜欢，那我就要看一个什么？看下面的。然后下面看完了之后的话，我就看上面的啊，这是一个过程。那、啊、这就相当于听小说一样嘛，说他有个情节，他喜欢啊。我是红鹤啊，针对于这个观点啊，大家有什么需要讨论的，有什么不明白的啊，可以跟我交流啊。我建议所有讲正规性、严肃性话题的啊，都不需要做这个系列啊。不懂的就可以交流啊，我愿意跟大家交流，谢谢。